各位电视机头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起來》咧，我是綜藝圈阿權妹。好，有看《福起來》嘅觀眾朋友，大家聽錯到底愛種呀，無發好皮料，無發好農藥，按用嘅種東西嘅方式有艱難嘅。今日嘅節目當中，就要來同大家來分享下，家到對桃園楊梅來到呀台北綠營。不過要同大家來分享嘅係，家到種嘅時節啦，花嘅幾多腦筋，種嘅幾多腦筋，啲嘅規劃家到種嘅唔單像作物啦、環境啊、種嘅方式啦，韓國甚至開始呀神農教育嘅部分來分享家到係兩公婆哦，對呀桃園楊梅來嘅香甜有機農場嘅美玲姐分享。你好，大家好，我羅美玲，來自楊梅。好，分享美玲姐來跟你們分享。分享美玲姐，稍後嚟佢老公吼分享展太哥分享。大家好吼，我係詹宇平吼，到楊梅來了邊都讓同歡喜。分享兩位案件到楊梅過來呀台北來錄影。不過今日嘅節目當中，我同大家來分享嘅係吼，人就用種東西嘅方式，按到草生栽培按用嘅方式。先同大家來分享一下，因為農法有咁多種，有自然農法，有草生栽培，有有機農法，咁多無共用嘅。同大家來分享一下草生栽培係乜嘅方式？哦，我哋係有機農場啦，吼，一定係用有機栽培嘅方法去做。不過我哋有啲東西吼，比如講像我哋種水果，吼，種茶米，吼，茶葉，吼，我哋就用草生栽培，吼，會配合草生栽培去做。哇，古時候人哋所有嘅農作物都係用有機嘅方式來種，唔過限假嘅草生栽培。古時候呀草生栽培嘅特點有哪啲呢？像喺草生栽培，吼，像因為迄種草生栽培最唔講講落太水嘅時陣，吼，落太水時迄家陣伊留像一般嘅種法，吼，佢把留田方嘅草都香麗麗啊，一般人種東西嘅時節就傾向有插草一條，可能就會用殺草劑啊，嚇散芒地會就會起家一幫。係啦，玻璃菜共用嘛，玻璃菜啊，你落水啊，掉，玻璃菜就被打到。哦，然後有草也彈開，對。如果有草的話是彈開，你看個高麗菜，然後旁邊都是雜草，就把草蓋住了嘛，把那個高麗菜蓋住，然後下雨下來，是不是就被草給彈開？古時候喺唔知嘅人去到人哋嘅田土方，可能想到講，我是來到什麼草地呀？你唔好咁樣啦，唔好咁誇張啊！古時候在動到草就草誒。咩唔係啦，草生栽培吼，我就咩講。無去插小機啊，吼，沒有去拍草啊，吼，沒有去拍草就草誒。你該，你兄弟怎麼那麼輕鬆？像係你該種嘅水果樹下吼，下邊嘅草，你會固定差唔多1-2日咧，吼，草上高誒，你會拍鐵機，拍鐵機你留該草，你對到該樹頭下吼，樹頭下按樣然就下唔會樹頭下唔會生草。哦，咩？肯定草爛體會變肥料。哦，因為對到嗰片就種乾定東西共用，嘅草會看唔到日頭，佢就唔會再個生出來。因為侬個草吼，係入旁村咧，嚟當個有比生草嘅法吼，落太水該下唔會突然流失啊。唔會流水水唔會流奶，一下就沖皮按用，就等於講當個有一層保護嘅草，因為草它本身也是有根系嘛，佢會流奶做很，古時候做啲保護奶油，唔會本水沖皮。係啊，韓國嘅迄家是落太水，冇當然冇落水吼，係有草生栽培嘅法吼，人奶唔會一下走曲嘅嘛。該做有機唔會識到講一下找到位置，一下學到位置啊樣。古時候有一點像是做水平衡的概念，像小水庫樣嘅呀。係啊，當頭草就係一點點的小水庫，配冇落水嘅時節，呀小水庫就會提供呀水分呀奶用。古時候草會對人哋來講係寶，係寶。像該還有嗰種嘅微生物沒辦法平衡啦，吼，你
有旁边有草，有该有益虫啊，害虫有害虫，一定会有益虫。对，你这个会相生相克。对，就像老人家讲的，这种人是最懒惰。最懒惰，但是其实也最自然。是的，以种都青田野嘅方式来种，韩国人吃到，因为作物啦，尤其是比较脆弱的一些作物，有赏时日头天来嘅时间，它会受伤。草生栽培对这个稳土控制係唔係咩有幫助？係，不過佢個種嘅佢唔可以講平衡。它把平衡啦，对啊，水质保持。对，故說就係本期用輕次元嘅方式來種就錯誒。韓國愛談講草生栽培，你們還有用一種揾到落胸下種嘅方式，就叫做混作，叫做混作，它是有個專有名詞叫做混作。那混作給我們唐貢妹有帶這個玉女番茄來舉例，其實玉女番茄它就是混作的。同大家分享一下，真的很用嘅落胸下來種咯。像我哋種玉女番茄玉女番茄一定要去拍藤拍藤。我哋會落個玉女番茄，像我今年玉女番茄，下半就種嗰種嘅紅蘿蔔。紅蘿蔔同玉女番茄種胸下。因為我哋種玉女番茄，我係種蓬筍，我搭家係搭人家嘅。本期按用太鬆來。係我玉女番茄種蓬筍，下半我就種紅蘿蔔。其玉女番茄其上架你下半紅蘿蔔上紅蘿蔔，紅蘿蔔咩要好白，玉女番茄咩要好雜。唔過按你當到玉女番茄嘅葉味啊，我按你見太鬆來，就留嘅呢條鏈體嚟啊。愛少啊，韓國唔愛作假嗰種嘅生長嘅時期啊，像我哋下種紅蘿蔔。我要到像係種葡萄，葡萄我當個種葡萄，下邊係種嘅枸杞仔嘅枸杞菜，韓國紅蘿蔔番薯仔、鳳菜啊，cái黑唔好按辣熱條嘅菜，按用嘟好，你要做在運用空間，睇定睇價嘅，按愛帶下愛種嘅東西嘟好，愛黏體，愛黏養。應該是說寸金寸土。按用嘅方式就做得來種出兩樣都種得當好，所以嚟係種得當好，種得幾好呢？阿權威建議就係來同大家分享一下玉女番茄。韓國人哋嘅玉女番茄食起來會有一些酸甜嘅味道。因為我哋冇下嗰種嘅退酸劑，會有甜有酸。有，因為有像是顏色到嘅tomato。單槍是甜甜甜，不過有一些些酸咬嘅味道，你點都在餐卡食得出甜嘅香味。對，而且皮好脆哦，很薄啦。一般像聖女番茄它是厚，玉女它的特色是就是皮薄汁多，因為可以吃到它本身番茄的那個噴水月亮，有它噴出去。噴水月亮，對，就是來講的呀，福告有講。故事啊，它噴水要咬下去，它噴出來的那個汁，對，就是噴水月亮。故說玉女番茄嘅體色就會食起來皮泡泡嘅，還個水凍凍，這是玉女番茄的特色。哇，原來你看按用羅定種叫混種，就做在大下種年景當個種呀tomato兩樣就做在上到當好。故說其實按用係輕刺眼、輕甜眼嘅方式來種。一般農民地嘅種東西嘅時間，有時是會有太多人為做嘅事情，有一點像過度干預了。你人為做太多事情落去嘅，比如講，一般來講，我們常講的對農體來講，過度干預的事情有哪一些？一般他個是都講過度有的人會噴農藥啊，有的人用化學品，像我哋種有機嘅咩會有兩種嘅問題。有的人是到有機肥當好係冇，佢種菜其實有機肥佢下當多。按你咩算是過度干預？咩算過度干預啦？其實配料下多佢菜會上當夾。如果用菜一上長夾嘅話佢菜香味跟香味會出來。比如講小白菜，佢係種三隻禮拜，用來炸，cái菜拄好睇，咩味菜香味，咩味甜，如果用迄
配料吼，甲有机肥，不用动刀的话吼，佮干巴2-3礼拜其实就摘得咯。哦，不过上天加个菜香味蛮出来呀，哈。不过佮这种的配料下太阳多的话，氮素累积会太高。很唔爱标哇，原来是安尼。故说其实种东西吼，用佢清天然嘅方式来种，就会有清好嘅成果。而且休息一下，等下再个再来讲。好，欢迎大家又转到福起来咧，我是综艺圈阿權妹。最近阿權妹上一堂同大家來分享嘅，愛種有機種車，即係頭腦愛動好，因為所有嘅東西全部都要經過規劃，韓國尤其家還有講到有這個混種呀。當果同大廈種無缺用嘅東西，按用嘅來安排呀，全部就係農民家都要傷腦筋嘅哦。除咗按用以外，連水都要發動到腦筋去想講用辦出來，就會有下強力嘅水，下優質嘅水，來每一下嘢都水係用嘅來處理嘅喏。我哋農場嘅水吼，最主要吼係咩？用cái水利會cái灌溉溝渠嘅水啊，吼。不過cái水落來，我哋喺田行，我哋會做四十個種嘅水生嘅生態池。哦。水落來之後，吼，我哋一定會經過cái我哋生態池過濾過後，下來嘅水，我哋讓到我哋田行度落。哇！嗰個生態池底度。這個作用係乜嘅？有種按到乜嘅東西？底部有乜嘅東西可以讓它成為生態池，韓國喊做的過濾水。因為我生態池哈，最主要幾個功能，好像過濾沉澱哈，像我水落來，我貼着粉，好，我會種嗰種嘅布袋蓮。哦。因為布袋蓮哈，其實水生植物。布袋蓮其實上當家，哦，佢下尾見當草。佢吸附重金屬嘅能力當強。哦，嗰個第一副就係先吸附重金屬，種布袋蓮。哦，好，過來我哋會種，比如講種茭白筍啊，哈。哦，高筍，韓州的筍。韓州種茭白筍。哦。就水經過生態池過後流下來嘅水啊，該水啪啪嗆嗆。哇！重金屬含量要當大。哇！那搭配水質檢驗哈，全部都該生態池流下來的水，搭配全部當好。哇！各位洗白4個生態池出來嘅水，強強力力。哦，躺起來就知道很天然的感覺，懂強力。利用大自然的原理，對，全部都是大自然，然後讓植物本身自己去分解分化一些比較不必要的那些。按用清米測不測到嘅水就會清強力嘅水耶。哦，有強力嘅水。強力嘅奶，因為所以種是當強力嘅菜啊。強力嘅菜也對哦，韓國微生物也減少了很多，蟲嘅也對，咩唔會按到，對不對？因為全部過濾掉咧。故所其實按用下來，你就會發現佢對，唔但像種東西用嘅水，都係用那種天然嘅方式，連篩米都會懂天然哦。生來篩米就篩米啊！什麼叫懂天然嘅篩米嘅方式？你下篩一般種米哈，而且個篩很難啊，因為老大伊細間伊全部有太無糖篩啊，你下太無糖當細位啊，係啊，太無糖都將來就會太無糖吼，都帶種奶，係種奶做嘅個太無糖，你下全部本菜沾到別嗆嗆，哦，該蛋糕無嘛該篩的米，焗篩無嘛得焗啦，吼。啊，我就想講，該打做種隻西角，該我就練下就。哦，有看到相片。我就練下吼，就到該溫室底部篩米。哦，溫室底部篩。係，我將我了到溫室底部篩角啦，吼。我就講我菜汁嘅，係溫室底部嘅菜汁嘅，後來用茶去沾，沾比人奶啦，沾比汁汁，嚇。
我样铺嗰種嘅同步吼，鋪落去，誒到蛋個西角，係。哇！用人西角吼，因為佢走嘅速度冇咁快。一般來講，可能就係啲父母奶嘅天奶當個西。係，因為佢父母奶少啊，呢條西啊佢當少啊，佢西角菜。又唔可以西黑夾係，西黑夾唔係嚇好係。個西黑夾吼，西夾蒙錯啦吼，迄家子邊慢慢地走啦吼，cái cột cái煮出來的米它香，它軟，它 Q。你它的香氣跟那個溫度就慢慢熱起來，你不要熊那麼熱。哦，Q 啊，然後 Q 很熱的時候我們會受不了。可是它是慢慢有沒有溫度的去搭配？所以我們還要經由我們的翻曬，沒有人工去翻曬。土地，你看就是就像我們要踩地氣的那個感覺慢慢的佛堂的那個沒有大禮堂，好燙哦，水泥地不是就很燙嗎？對，嗰時候按用係天的本體，它的水分有沒有就很容易就被蒸發掉，一下子蒸發掉，比較鎖不住它的米的那個香氣。跟按用篩，跟一般的父母奶天奶烘篩，這樣子時間差幾久誒？差唔多會差2-3日的有。有差2-3日誒，嗰時候口感沒會冇共用哦。還有翻的時間也不一樣。翻土對，翻土的時候也不一樣，翻那個稻殼的時候也不一樣，因為你在水泥地的時候，它很快發燙，對，你要趕快翻。可是這個的話，至少我們不用急着趕快去翻。哇，我知道按用嘅米食起來真嘅又嚇 Q 又嚇香，因為一般生米清涼食到嘅就係沒有什麼口感，補嘅米，太那個叫太乾嘛，沒有什麼粘性的米，食起來會。就是我不太喜歡吃這種嘅米，不過按用有一些 QQ 嘅感覺嘅飯就當好食，帶點甜，對，很好吃誒。口感有像緊日本那個倒吊米嘛？日本記得我沒有吃過日本的倒吊米，應該是人家嘅這個用紋色篩出來嘅米就好誒，很特別。嗰時候其實真係係用呀清甜鹽、清刺鹽嘅方式就做得來去個篩果。講實在話，很難食啊。原來是這樣，是不是？很難食就超嘅。係啊，因為細西貢有咩印象哈？細西貢哈，大概看到cái山頭天有個烏雲出來哦，他家就當緊張哦，他家就睇到不落水哦，殺來數角哦，在紋色底度就唔講一件事情咧，係啊，就唔講講落水嘅事情，對，按用度好，係，對，因為你下面冇按多年啊，數角來一下。全部都最精簡就對了，就是想辦法啦，模擬用模擬的做法來做。不過其實講到呀中部誒，農民清定然後嘅就係福蘇螺誒，不過談講福蘇螺對你來講係薄，福蘇螺對我哋來講啊，係好朋友啦。好朋友，嗰時候今日嘅節目當中，講真農民啦，就來同大家來分享吼。用福蘇螺來老田鄉下來共生的概念，這個概念很用誒，像咱太講同大家解釋一下，因為他這個冇辦法想象，我從細到大就啲個農民親鬧福蘇螺，就會攞去做撇，我爸未動腦呢，跟人家都用辦老福蘇螺共生哦，我哋哈你下種無嘅哈。我就會用水旱田輪作，如果我禮拜種無嘅，我下一檔我會種番薯，我會種菜頭，我咪連沙進種，我今年種2口田，我明年就種1 2口田來種，2茶起邊輪，進輪，當然唔種旱作㗎哈，就會冇福蘇咯。福蘇螺冇水，佢生唔得啦，咁你喺家子水旱田輪作，你種無嘅家下，種冇福蘇螺啊，係啊，你洗頭家無嘅洗頭嘅家下，你留冇本福蘇螺做落去，嗰時候人家就會先凍鐵，我會留雞種嘅
水落去，该水后吼，还会弄苗的。苗咧，按用苗的复苏罗就落唔去嘅，嘿，佢要落唔去嘅，嘿，水落嘅得，复苏罗落唔去，佢无嘅吼，细细条嘅加下养强复苏罗，唔假使吼，佢上多油啊一插高嘅吼，佢技术唔强复苏罗嘅，吼，加你上一插高，你嘛该错，该错佢要上开始上嘅，有插错要开始上，插错开始上嘅吼，你行下最老该准桥嘅复苏罗啊，吼，系做啲。跌落去。哈，你还点到了复苏楼，跌到田都方。嘿嘿，我要老，该种嘅准叫复苏路跌到田方去。哦。你跌到田方去，其实开始要设该种嘅设杂草啊，因为佢咬该无嘅安太条，佢咬唔落啊。咬唔样诶。嘿，佢咬唔落，佢要咬该种黑色条嘅菜，该草嘿嘿。哇，按用嘅观念，我还喺头一摆糖豆呢，我用糖豆讲，我老复苏路拿去 V 阿伯啊，V 嘅也对，唔过。还忙糖果，还做得用用共生嘅方式，做得本复苏落去设插错。古时候还有喊卡到新嘅概念，我同大家来分享，先休息一下，等下再个进来。好，欢迎大家又转到福起来咧！我係综艺圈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有機嘅農作物韓國其他種嘅方法。家下有講到吼，當無向用我也復蘇羅竟然係無嘅好朋友，韓國嘅天數來出插錯。除睇下以外，我相信當到電視機頭前嘅觀眾朋友，可能也都有屋順沒有種玻璃菜。玻璃菜其實沒有當到蟲嘅，也蟲嘅糖果也都沒有當好嘅方法。我来分享一下，做得来防也都虫诶，也是用间做的，间做的方式，比方说高丽菜旁边种一些比较有味道，像葱啊或九层塔。哦，那我可以选择采九层塔，又可以选择采葱，又不会影响到高丽菜。因为当虫要吃高丽菜，它碰到葱，但是那个味道就会怕，就会影响到。故说按用就做得它感受，是玻璃菜嘅虫也是。然后像那个。高丽菜、包心白菜、大芥菜也是一样混做，因为十字花科的菜都虫都是差不多，也吃的虫都差不多。故作全部就做在用呀，还有蜜头嘅，像是你刚刚说七眼菜，还有葱嘿，葱九层塔，九层塔也是，这两种味道比较重的都可以用来防高丽菜的虫，是线虫，对不对？是一些，比方说黄条叶藻我们看包心白菜不是都会一个洞一个洞，就像我们在捞鱼的那一种，那个虫会怕，会怕那个味道。故说天视机头前的观众朋友有学到嘛？黑讲假使你要不考有中亚的十字花科的，包含呀白菜呀，刚刚讲包心白菜，还有玻璃菜，甚至花椰菜也是十字花科的嘛，对不对？对，全部就做在地顺风。种七眼菜，还有种虫嘅也就做得来防也就虫嘅来设玻璃菜。哇，原来是这样。故说其实种东西真係冇按改，而想也就方法用清甜盐嘅方式来防也就虫嘅，都冇简单，这些都是你们自己想出来的。无形中发现了，因为很多人想要说我炒高丽菜要配葱，那我就想说那葱我用额外再种，那呢就比较麻烦，就想说那刚好种在它旁边，那就意想不到的收获啊！因为吃葱的虫不会去吃高丽菜，吃高丽菜不会吃葱，葱其实很挑食，很挑食。你看我刚刚就考你，高丽菜、包心白菜、大芥菜，这3种菜，对，你喜欢吃什么？我喜欢吃高丽菜。嘿，那我跟你讲，虫最喜欢吃大芥菜。哦，那刚好跟我错开。3种一起种的话，当大芥菜被吃掉了，我是不是还有高丽菜？我就不用紧张，牺牲大芥菜，对不对？对，牺牲大芥菜来成全高丽菜。哦，那还好，高丽菜好像比较受欢迎。可是虫却喜欢那个芥菜，跟我们的想法不一样。啊，葱也是无形中被我们发现，种在这边。就刚好有一个洞，然后就种下去。没想到说刚好我高丽菜可以采，葱又可以采。对，古时候人就喺田土方中嘅非常多冇去用嘅作物，今日帶到節目當中，沒有來同大家來分享，很漂亮哦，這個紅蘿蔔，大家看，這麼長。
很可爱耶！呀，黑马该品种给萝卜嘞，金石萝卜，金石萝卜叫人参萝卜，人参，古早其实起来。人参的味道，真的呀，改呀，试试看。红萝卜它嘎发永远很宁静嘛，对不对？宁静就是那个人参呐。古早我来试试看呐，呀，黑马该米西亚有切片呢。我觉得我好像兔子哦。懂车，然后没有那个一般饮食萝卜嘞，懂饮就会清扬那个宁静的菜味，生味。但是亚瑟起来，嘿甜甜的、脆脆的，有一点像在吃水果的感觉。哎，对。不过其实东你唔敢食萝卜嘞，不过食嘞也不讲嘅萝卜嘞就敢食嘞。你冇香用啊，它带点甜，对，带甜甜的银铃的味道，像那个红萝卜有嘛，迷你的味道会更重。还有另外一种，这个就是一般的萝卜嘛，可是它是迷你红萝卜哈，一般的萝卜，但是是迷你红萝卜，对，它吃起来的味道更品种不一样。会更甜。我以为是小时候而已，不是。不是，那个品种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品种。不是大萝卜的小时候，不是大萝卜的小时候，还是味道。这个更甜哎，而且其实也就是那个红萝卜汁的味道。对，好甜哦，就很天然。冇切米啊哈。冇，完全冇给上嘅米是，给迄颜色萝卜的清扬嘅。在市集啊，小朋友最喜欢这个。一根一根，而且很可爱，对，很像卡通里面的红萝卜，很可爱。古时候的其实没有中暗用比较特殊品种的萝卜，一般没按价看到的，对不对？啊，今年我都说哈，俺老公很喜欢拈花惹草，他今年就把我拈出一个黑色的萝卜出来。对，所以他很喜欢。我从来忙色的福起来的节目底度看过五色的萝卜嘞，刚刚永远讲黑马该五味是不是？不是我，永远讲看有从五味 Q 用五，对不对？然后它是黑色的萝卜，而且没鬼长像甜菜根，甜菜根是。鬼长都会粉粉的，但是它只有可以拿素烘那个汤匙上面，它是只有萝卜的皮黑无色的，但是里面的那个肉是白色的耶。所以啊，我黑，但是我很纯洁。哦，原来是这样，还有这一层意义。对，我很黑，可是我内心是纯白的。它就叫黑萝卜吗？黑萝卜。试试看哦，冇香用哦。好，吃吃看，黑五柳配桶汤哦，这是萝卜三重奏，白萝卜、红萝卜跟黑萝卜。对，注册了个桶。哎，好，来吃吃看，皮可以吃，可以吃。一般来讲，萝卜的皮会很硬实，但是它的皮是软的，它一层薄薄的而已。虽然唔会吃到讲是一层皮啊，容易。而且它就这么个头就这样细细长平平。伊啲黑萝卜哈有仁的有长的，买得两百种的系仁的，哦，好可爱哦。古时我有一个好奇，就係講一般人種東西，我希望講一樣東西大概兩檔多。不過我想也的好像是點到高來嘅，你可能一樣東西嘅量沒有很多，但是你們的品種類好多哦。因為一般人可能好種蘿蔔的種年景，就聽說會種100個嘛。不過你的還有種到這麼多不同的品種，這麼少見的品種，你的種嘅品相其實是偏比較多種的。種馬該會少樣多樣化是我們家庭主婦最喜歡的。我到一個地方，我買菜，我不可能單純買這個。以家庭主婦的觀念來講，我什麼都買得到。那是最開心的。對。尤其就像通路一樣，如果你整棟都是紅蘿蔔或者是地瓜葉，其實也是很頭痛。對。你他出大家出那種壓力，其實是也是最大的。可是來看按斗種，按斗種的話，我就會覺得說，我今天不會因為這樣子我就被塞到，少量多化的多種選擇。在通路上，它是最優勢，而且不僅通路上，種植上其實也不錯，因為你可以分散它的時間。對，對不對？種植上比較最辛苦的就是管理。因為冇 Q 用嘅東西，要用冇 Q 用嘅管理方式，所以人家就要曉得懂得做。這個就很適合他的拈花惹草啊！我什麼去研究嘅？我跟你講，他長得那麼帥，對我以前啊，很多人都會虧我，很多人會虧我說怕不怕他？然後以前他通路都我們自己送貨，那時候真的就害怕，因為每個門市小姐都很漂亮，真的會很害怕。可是他的心是回到農場，反而他對作物上面的那種拈花惹草。
会让我们觉得，他很开心，因为你跟大自然谈恋爱。对，因为他今天会发现一个新的东西，他会回来跟你分享。你就觉得，反而是甜蜜。我们两个就是说，大自然的东西就是很奥妙，不会像说，有时候跟人相处什么的，我们会担心。反正你就去研究，就像他今年又研究出这个新的品种，就会你会觉得，奇怪，这个感觉的分享。其实也是基本嘅唐二兩啥，同大家分享呀，到嘅經驗，同大家打嘴鼓。我知道，佢到發動到心思到佢到嘅甜度紅，中文剛剛冇按樣講，比如講家下講嘅蟲嘅啊，吃完才做得來防蟲嘅，這一定要發動蟲嘅時間去觀察，去了解你的作物，去了解你的農田，你這樣做得看出要的東西。這不是單純只是說，我只要知道這些農業知識，我就可以種出來的。動都係用人家嘅經驗去累積出來嘅。嗰時候，青米同大家來講一下，人家就買東西、買菜呀的嘅通路係乜嘅？通路我覺得說多樣化也是讓消費者的選擇。對，好比說以前我們去賣的時候，我是在市集裡面，我跟你都不熟啊，我今天帶什麼才來選購。可是慢慢自然而然，你就會期待我下一次又會有什麼新東西出來。也謝謝現在的網絡流行啦。我們就會想說，做一個類似團購。那團購比較特別的地方，就是說跟別人不一樣。以前我什麼東西都塞給你，我有米有什麼，全部都塞給你。但是你最害怕的青江也來了。青江是小朋友會哭，還有小番茄，有些小朋友不敢吃，蘿蔔也是。那我們這一套的話，就會變成說，你需要什麼，我菜單上面任君挑選。做得自己點就錯。自己點，我會有一個菜單給你，你想要什麼，就是都是選你自己想要吃的東西。這個也是我最想要。這其實我覺得是一種客製化的新想法。對於消費者來講，佢要做得客製化，選自己想要食到嘅東西，還夠要做得食到健康嘅食材。嗰時今日節目當中，董沈萌兩位來到節目分享，謝謝。為什麼電視機頭前觀眾朋友嘅時間休息一下，跟下來做運動了。